从前有一个小伙子，骑大马，挎大刀，呼啦呼啦往家撩。结果回家路上看见了一个美女，1.7米大高个，三围是120、60、120。小伙子非常震惊，寻思这个人形大葫芦到底是个啥呢？于是下马尾随，马就自己在道边挺无聊啊，吃了会儿草，寻思也没啥意思，也没有小母马跟我一起愉快的玩耍呀，所以就溜溜达达回家了。到家之后，小伙子他妈瞅见了，非常纳闷，哎，怎么马自达了呢？微博微信关注晴空霹雳张大爷，关注大爷转评赞，脱光一切给你看。大家好，我是晴空霹雳张大爷，今天要和大家一起看的就是这台马自达 CX4， 以下简称老四。这辆来自一马的 DI 啪啪 SUV 还是很有韵味的，别看个头不高，造型依旧很骚。你看这对三角眼，还有镀铬眼屎、镀铬装饰啊，仿佛经历了一场半拉克基的双眼皮手术，在医生挥动手术刀的一瞬间，发现患者手术费没交齐那个感觉。多边形进气格栅采用了简约的大横道的装饰，有一种我走我的阳关道，你走你的独木桥的豪迈。最后是两颗支持灯，给前脸增加了一点生猛，是一种疼痛美学，让你的牙床子为之一痛。看侧面比较能看出这辆轿跑 SUV 低趴的感觉。你看现在汽车都玩跨界了，轿跑还 SUV， 给你能的地心引力都抓不住你了吧。你看这是接近角，哎呀，你看这是离去角，哎呀，离去角还行啊，接近角你这度数太低了，连二锅头都够不上了，最多算个哈皮。当然这是跨界车的特点嘛，啊，是吧，低趴还稳当呢。你看这个大溜背刷刷的，我就喜欢溜背。溜背刘玄德家住大树楼桑，中山靖王后裔，直接因黄金余党管亥率众攻打北海，那太是词，哎呀，哎，串台了。继续说老四，老四的腰身是性感的，没有棱角凛冽，却散发出稳油的光芒。我多想轻轻抚摸你的腰线，然后直接摩挲一直到你的臀。来看看屁股啊，你看内敛不浮夸，只有这个大镀铬道子做一个简单的装饰，让车尾显得比较宽大。双边共两出的排气，没有过度的包装，功能性要大于装饰性，这种感觉非常不错。总结一下，老四的外观简洁柔美，没有戾气，但是不缺乏记忆点，这得益于马自达成熟的家族设计语言和稳定的产品设计输出。来上车看看这个内饰啊，这内饰多么的耐脏啊！原谅我语言的匮乏，我对这个内饰无话可说。来，先来看看这个啊，一个机械两个单色像素液晶的一机二液仪表盘。你看这个液晶屏幕，这是啥？向 BP 机致敬啊！当然我是感慨良多的，这让我想起了我的诺基亚1100那个青涩的年代。但这个液晶屏幕非常不错，至少还带着背光呢，非常智能，无话可说。三幅方向盘手感不错，稍微有点小，但是不影响操控，功能非常丰富，包括音量控制啊、仪表盘操控啊、接打电话呀，还有没有了啊？你说啥？什么巡航？自动什么？自什么航？我不认识马冬梅。来看看这个7寸液晶屏，依旧是熟悉的马自达，从外观到 UI 都是再熟悉不过的感觉了。但是支持 CarPlay 和 CarLife， 给这块屏幕的实用性大大加分。空调控制单元比较陈旧，但是非常好用，操控简洁，不用费神费力的研究。还有一条非常不错的单色炫彩屏，这应该是致敬了收音机啊！储物空间表现还可以，这里啊，这个部分还有一个盖帘，可以放一些羞羞的东西，比如说我的阳光彩虹小白马手绢，是吧？哎呀，好害羞啊！还有这里的无线不充电装置，你看多牛！别人无线充电，我们是无线不充电，赞！说人话。这里有一个充电口，后排座椅舒适度还不错。别看车比较低趴，但是头部空间还是可以的，有头枕，有扶手，还要啥自行车呀？配置方面要特别说明一点，就是最新推出的2.0升自动两驱智领科技版呢，该版本会有俩免费的官方升级包，你可以进行二选一。A 包是 HUD 升级版，无钥匙进入，前泊车雷达，胎压监测，自动大灯。B 包是升级自动大灯和智能液晶仪表盘，加量不加价，嘎嘣脆，肌肉味。加装之后，科技配置在同价位车型当中也算是表里多尊，尊老爱幼，右手画圆，左手画方，老厉害了。最后来看看这台马自达 CX-4 2.0升自吸版本的动力表现，最大马力158，最大扭矩202。马自达始终坚持自吸，确实在动力输出上更加线性舒适，动力很跟脚嘛。变速箱升降档位也很积极，高速下方向更加稳定，细腻而精准。马自达的操控性可见一斑，麦弗逊和多兰杆的底盘组合呢，舒适性和支撑都不错。NVH 方面确实啊，这个风啊、轮胎啊、发动机啊，它都会成为你驾驶时候的好朋友。一开车，他们就乌拉哇拉的和你唠嗑，多开心！总而言之，作为一款16万多的合资车呢 ，CX4 在颜值和驾驶品质上都有不俗的表现。但是如果多一些花俏的爆点，也许更能打动年轻人的钱包哟。微博微信关注晴空霹雳张大爷，关注大爷转评赞，脱光一切给你看。
末开轰趴 ，Lady 都到我们家，种地印的 Harman Kardon 真皮就双人大沙发，瓶子里的半干鲜花发出少儿不宜的香味，杯子里的 Soda 根本就不会喝醉。马子不打马子打，保持停在我家车库，开着你的 CX 杠四，今晚一夜暴富。马子不打马子打，今晚我送你回家，顺便认识马自达少女的爸爸妈妈。今晚只有 Soda 和水果，明天不会宿醉。我们聊聊理想和鸡汤，我不是八妹，我的眼神始终聚焦在你性感的嘴，希望你能叫出我的名字，可你不理我真是见鬼。马子不打马子打，把车停在我家车库，开着你的 CX 杠四，今晚一夜暴富。马子不打马子打，今晚我送你回家，也让我认识一下你家的大沙发。马子不打马子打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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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马子不打马子打。